啊，不是。别吵，我告诉你，这真声很难啊。葛大爷他演的是真好，但是那个唱这歌呢真不好，绝对没练过京剧。滑雪。行，可以，我再找点调。看咱们这英雄武胆！好，拍着。请演员到街上去了，咱们看。我就行，可以了，行，可以了，挺好。他演的是真好啊，这种我觉得特别对，啊，特对。